是不是想找 CP 值高的主机呢？那就选我们2024年推出的 EVO Q 系列多媒体主机吧。搭载高速8核心处理器，绝对是最佳性价比之王。由康博斯团队用心打造，界面美观，多工处理不延迟。马上带您体验吧 ，Let's go！ EVO Q 拥有多项特色。2.5D 航空特仕钢化玻璃 QLED 178度广角面板，正内置48段 DSP 音效处理器，语音声控导航，分屏展示等。导航标配 Papago S2 专业版声控导航，只需在首页轻触蓝色的悬浮按钮，您的声音即为指挥官，不必担心手动输入还会按错按键。板桥体育场，它就会立即为您规划最佳路线。导航到板桥体育场。在蓝牙功能中，配对界面点击左侧放大镜图示，查找附近的设备，选择您要配对的设备，手机蓝牙连接即可快速配对。DSP 音效处理器拥有正内置48段音效，有5种功能随您调整。重低音效果、流行音效或爵士音效的效果。还能调整环绕声，选择全车、主驾、副驾、乘客的模式，让声音更有临场感。您可以播放任何您想看的影音，更厉害的是，即使回到首页，影片也会自动缩小视窗，持续播放哦。安卓手机使用 Android Auto， 苹果则使用 CarPlay， 皆可使用有线以及无线的连接。在安卓系统中，请先下载 Android Auto 应用程式，配合蓝牙进行连线，即可进入画面。苹果系统则是使用内建 CarPlay 直接开启。让我们来讲讲主机中一项便利的功能，在主画面中的右下角有一排加号的图示，您可以自行新增您常用的应用程式到首页，也就是说，在首页画面中就可以快速的点击使用。若您想要移除某个程式，强按该应用程式。另外，我们的 EVO 主机可以像安卓手机一样有下拉式功能钮，想要调整亮度、音量、开 WiFi 接翻遍。主机的功能可不止这样呢，你可以安装多个应用程式，当然也包括 Netflix、迪士尼+。分屏就是萤幕可以同时显示2个视窗，分屏功能就能让行车体验变得更加便捷。感谢您收看康博士科技2024年最新 EVO Q 主机介绍，一同体验 EVO Q 的无限魅力就是现在。本公司拥有专业团队提供咨询协助，欢迎联络我们或是在影片下方留言，我们将会尽快回复您。别忘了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康博士持续进化 ING。